恭喜小姐顺利入职。怎么样？意不意外？哥，你干嘛？我不是跟你说好了低调吗？哎呀，我就包了十层，礼物也是些最普通的奢侈品，真的已经很低调了。徐女士，我的新同事就在楼下。如果你这次再敢暴露我的身份，让我莫名其妙升职加薪，莫名其妙两个月从实习生变成我就……喂，老板，好，我马上就到。记住刚才说的话。走。徐总，小姐所在的公司已经成功收购，很好。再收购几家竞争公司和合作公司，记住，一定要保密。是。什么？公司被收购了？新任总裁的妹妹是今天的实习生之一。哦，好好好，你说。哦，她穿着一件鹅黄色的外套，啊，手上戴着一根全球限量一条的手链。啊，好，你们几个都跟我去迎接总裁的妹。不会，这个包最近很贵的，你千万别把它弄坏了。嘘，你小声点，快走吧。别叫别叫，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徐慧，林佳怡，你怎么在这里？哦，我在天意实习，今天部门在这里聚餐。你也进了天意？天意可是要求本科及以上学历，你不是高中就辍学去混社会了吗？我不是在辽宁艺术学院待了四年吗？怎么变成混社会了？真是的。你知道我这西装多少钱吗？啊，西装我赔给你吧，你先用我的外套遮一下。啊，不好意思啊，来来来，遮一下。来，这个牌子不是有好几万吗？他怎么可能买得起？肯定是 A 货。不好意思，鹅黄色的外套，还有手链，就是它。您就是徐小姐吧？我是天意人事部的主管。黄东威，您就是徐小姐吧？我是天意人事部的主管黄东威啊。你好，我是徐慧。徐小姐，您真是太低调了，有徐总裁这样的哥哥还来我们基层实习。徐慧的哥哥是总裁？他们家不是贫困家庭吗？徐小姐，您要是对薪资待遇方面有任何的不满意，随时跟我提。薪资待遇随便提？他们这是认错人了吧？不过放心，我会好好照顾大家的。让我们隆重欢迎徐小姐正式加入我们天意。欢迎徐小姐，欢迎欢迎徐小姐。大家坐吧。这手链也太高调了。新来的，你喝的什么呀？哦，这是我爸前两天刚带回茶叶，很好喝的，没办法吃浓茶。哼，谁要喝你爸的烂茶叶呀？大家都在喝酒，你为什么不喝？我不喜欢喝酒。哎呦，谁问你喜不喜欢喝酒了？这能不能喝啊，是酒量的问题，这肯不肯喝呢，是态度的问题。你现在的态度很有问题，你知道吗？这跟态度有什么关系啊？我一直都这样的，徐慧知道的。徐小姐，您跟他是朋友啊？我确实知道。他这个人啊，从来都是独断专行、自私自利，完全不顾及他人感受的。徐慧，你在说什么？什么时候这样了？陈佳怡，我们天意需要的是相互尊重、相互帮助的同事，连酒都不愿意喝，
以后还怎么工作？要是第一天就被开除，肯定会被徐景深笑死的。陈佳怡，你以前那么耀武扬威，到头来还不是要恭维我？徐总的妹妹们，真是个好身份。什么？他敢逼我妹妹喝酒，还把话茶也给扔了？所有人，是，走。是，滚！你没事吧，妹妹？我能有什么事儿啊？既然领导要我表明态度，那行，徐慧，我喝两杯，喝一杯就行。行啊。哎，这种酒怎么能表明我的态度？要喝就喝纯的。我们先干为敬。我不会喝白酒。天意需要的是互相帮助、互相尊重的同事，何况我是两杯敬一杯，这都为你以后还怎么工作？你说是吧，主管？啊，这行，我喝着吧。徐小姐，徐小姐，还有谁需要我继续表明态度的呢？走吧。还有谁需要我继续表明态度的呢？嗯，主管，不用，我去上下厕所。快点，倒是忘了，小姐千杯不醉，我和徐总啊都被您喝趴下过了。所以不需要家里保护，你也不要再派人跟着我。徐总他也是担心您，毕竟您是千金之躯。千金我当腻了，现在我只想好好打工，听明白吗？是。徐总，真的要把您全撤回来吗？全都撤回来了，全部还原特种兵或者狙击手，务必不能让他再发现。是。徐小姐，您没事吧？你陈佳怡啊，简直就是一个野蛮人。就是，哪有女孩子那样喝酒的？太不像话了。徐小姐可是千金之躯，哪能跟她比？就是，光徐小姐身上这件衣服呀，就是她这个野蛮人一辈子都买不起。哎，我手链呢？啊，刚刚不是还在吗？怎么出去一趟就不见了？哎，陈佳怡呢？啊，刚刚就她和徐小姐出去过，该不会她是故意灌醉徐小姐，然后偷手链吧？哎，交出来！交出来！是吗？别装了。是你偷了我手链吧？刚刚就你在我旁边。你在说什么啊？陈佳怡，你刚才故意灌徐小姐酒，该不会就是为了偷手链吧？我喝两杯，他喝一杯，这也叫我灌他酒？再说了，我犯得着偷他东西呢？徐小姐的手链是全球限量版，价值连城。所以呢？我刚一直跟他们坐在一起，不信你们问他们我偷没偷。我们不知道。而且刚刚好像他确实在藏什么东西。就是你偷的，快把我放开。你这个女人，高中的时候就经常大学不三不四的人去家里鬼混，现在还当起小偷来了。哎呀，谢谢，让你又破费了。每年都这样。那个时候确实有很多领导来我们家悄悄拜访，怎么就不三不四了？你说不是你，那你刚才出去那么久，是不是为了去销赃啊？我只是去上厕所，哼，一看就是在撒谎。徐小姐，她就是死鸭子嘴硬。我看呀，直接搜身了。什么？有搜？哎，你们干什么？干嘛？哎，放开！啊，徐小姐，陈佳怡，你敢打我？陈佳怡，你敢打我？你。
款，全球仅此一条。果然是你偷的，现在人赃并获，我看你还怎么狡辩。这是我自己的手链，这明明是我哥送给我的。陈佳怡，摸我这么重要的东西，你今天必须给我一个交代。你抢了我的手链，我还要给你交代？还在狡辩？哦，刚刚是不是还打了我一巴掌？这样，你现在站着让我打回来，我还可以原谅。嘿，你们干什么？放开！放开！找到了，徐小姐，你的手链找到了。徐小姐，你的手链掉在洗手间了。这不是全球仅此一条吗？怎么有两条一模一样的？而且徐小姐这条手链怎么看起来质量这么差呀？估计是在哪个地摊上跟大爷大妈抢的劣质仿品吧。徐大小姐，你诬陷我偷了你的手链，现在你也给我道歉了。这条手链不是我的，肯定是你给我调包了。你有证据吗？证据？徐总的妹妹怎么可能用假货？徐小姐说是你调包了，那就肯定是你调包。没错，以徐小姐的身份用不着诬陷你。你们，徐总妹妹这个身份果然好用。陈佳怡，你现在还有什么好说的？行，这两条项链你都收好，就当是送给徐大小姐。等等，偷了东西就想走？徐小姐，她态度这么恶劣，必须绳之以法。没错，我现在就报警。那报警就不用了。怎么能算了呢，徐小姐，您忘了他刚刚还打了您一巴掌呢。陈佳怡，你听到没有？你赶紧给我道歉，我就原谅你，否则他们就报警了。好啊，报警啊，让警察来抓。你还敢这么嚣张，我现在就。哎，别别别，大家都是同事，没必要把关系搞得这么难堪。不报警是吧？不报警我可走了。嗨，徐小姐，还是您大人有大量，看看那个陈佳怡，她高中的时候就是这样，我都习惯了，况且我也没什么损失。哎呀，这陈佳怡不知道又要整什么幺蛾子，快上去看看。喂，徐小姐。天啊，连这里的服务员都认识徐小姐。我经常来的。哎，服务员，这楼上在干嘛呀？这么大排场。啊，楼上一个大人物承包了，说是要给他的妹妹举办入职庆功宴。妹妹入职？徐小姐，这难道是你的总裁哥哥给你准备的惊喜？既然是徐总准备的，怎么没人通知徐小姐？哎呀，我哥也真是的，考这么大排场都不通知我。陈佳怡，你怎么从徐小姐的宴会下来了？徐小姐的宴会，我哥不是说把上面十层都包了吗？从刚才开始啊，你就跑进跑出的，该不会是知道楼上有大人物，想去攀龙附凤吧？徐慧，你确定这是你的宴会？这不是我的宴会，难道是你的？徐小姐，要不您带我们去看看您的豪华宴会？是啊，徐小姐，我还从来没有参加过这么高端的晚宴呢，里面肯定有很多豪门公子哥吧。这我怎么带他们去看啊？万一他们发现我不是富家千金怎么办？徐小姐，这不会真的不是给你办的宴会吧？这当然是给我办的，走，我带你们上去。等一下，徐慧，你确定没搞错？当然没搞错。服务员，带路。徐小姐，带路。哇，
下面跟这里连起来，那完全不是一个档次啊！是啊，我以前去的那些高档酒店跟这里完全没法比。天域酒楼每层都是不同的装修风格，像第二层呢，主要豪门权贵开放，并且越往上要求就会越高。平时总在顶层吃饭，这二楼倒是没来几次。咦？别乱跑！这里跟每个富华都是大师真迹，随便拿出去都是卖几百万的程度，弄坏了你赔得起吗？这一幅画就有好几百万呢，这酒店也太好了吧！哦，好吧，自己花点吧。你在嘀咕什么呢？我说徐大小姐也别只带我逛，逛这么久，在哪吃饭？哎，你就知道吃。徐小姐，这是在带我们欣赏艺术。艺术？不过确实听说这里的主厨都是带薪级别的。徐小姐，您就带我们尝尝吧。是啊，徐小姐，我还从来没有吃过顶级的厨亲手烹饪的食物呢。嗯，这，我说徐大小姐，该不会是偷偷带我们来别人的宴会，然后又说成是自己的吧？你胡说什么呀？这分明就是我的宴会，不就是想吃饭吗？跟我来吧。哇，徐小姐，我们真的能在这吃饭吗？当然，这里是我的宴会，你随便坐。好吧，那我们开始点菜。先来一个。点什么点啊？这是法语菜单，你看得懂吗？不点菜我们吃什么？这里有我的御用厨师，你们在这等着，我直接让他安排一份。也对，反正这个菜单我们也看不懂，就听徐小姐安排吧。御用厨师，那得是多少好吃的东西了？这就是上流社会的生活。好了，你们先坐着吧，我先去安排。我走，先去楼上吃点吧。灰灰，今天所有的厨师都在为徐氏财阀的千金待命，你让我上哪去给你弄一桌菜啊？还不是因为你没要，你怎么不能让我也过上那种千金大小姐的生活？你就不能跟你的同事们说实话吗？那怎么行？你没看到他们现在怎么对我的吗？我可不想像你一样活得那么窝囊。那我想想办法。行，我已经跟他们讲好了，你也不要弄一个有个像样的就差不多了。去让厨师再做十份。嗯，我不吃了，留点肚子下去吃。好，哎，蛋糕来了，我给你切一份，这是我特地从法国给你空运过来的。嗯，太棒了。不过这蛋糕也挺好看的，一会儿让我送上去。好。徐小姐，还要多久啊？别急，马上来了。早知道在上面多吃两口了。来了来了，是什么呀？是什么呀？这是由两位顶级设计大师和十位糕点大师合力制作而成。采用昂贵的动物奶牛以及法国黑松露、红酒等名贵材料，售价高达200万。200万，那这一口下去岂不是要吃到好几万呢？原来是我们可以吃的吗？这不是我的蛋糕吗？怎么变成徐慧的了？当然我来给你。陈佳怡，你又做什么妖啊？他看起来怎么这么眼熟？徐慧不能信，因为这不是他的蛋糕。你胡说什么呀？陈佳怡，你眼红嫉妒疯了吗？这不是徐小姐的蛋糕，还能是你的不成啊？徐慧，你这一刀下去就要背负200万的负债，你可想好？什么负债？我的所有都没人说什么，
这种蛋糕我天天都吃，有什么好稀奇的？服务员，你来告诉他，这是谁的蛋糕？这是大小姐。服务员，这是谁的蛋糕？这是徐小姐的蛋糕。你听见了吧？他说这是徐小姐的蛋糕。徐小姐，我们别管他了，先切吧。慧慧，200万呀！切好了吗？我都流口水了。徐慧，那去分了吧，也给他一块。徐小姐大恩大德，赏你一块蛋糕当你一年的工资了，你呀就知足吧。徐慧，希望你能为自己的行为负责。不用你解释。小姐的蛋糕怎么在这儿？经理，这谁写的？谁给你们的胆子切小姐的蛋糕？喂，擦亮你的狗眼看清楚了，徐小姐切自己蛋糕，又能交给你爸爸吗？徐小姐是个什么东西？徐小姐，你在打我！徐小姐，你帮我说句话呀！哦，就是你切的蛋糕。完了，经理怎么来了？小姐。叫什么？小姐，刚才没看到你，不好意思啊。难道是看我穿着华贵，也把我错当成了那位千金了？哼，这里的人真蠢。算了，你也不是故意的，背下去吧。不准走！你刚拦了我，难道就这么走了？那您想走？我，徐小姐，谁叫你嘴贱，打就被打了，一会儿要把我拆穿了怎么办？您，给朋友道个歉吧。我。给他道歉。对，不然我就把这事儿告诉我哥哥。徐小姐让你给我道歉，你老跟他干什么？对不起，小姐，对不起。算了，时间也到了，这事儿就先过吧。你跟我出来去。好了，来继续切吧。哎呦，好啦，给你放大的啊。你给他们切这么大。徐建平，你让我说你点什么好？这么大岁数了，小姐的蛋糕你都敢动，你是不是不想活了？王经理，小姐，情况已经搞清楚了，里面的那个徐慧呢，就是他的女儿，他们父女俩串通好了偷了你的蛋糕。我看要不这样吧，暂时就报案。这么大的金额，足够关这个十年半年。小姐，我错了，不要报案，不要报案！你要是报了，你先起来，会不会这一辈子跟你后悔了？我果然没看错，他就是徐瑞的父亲。徐叔叔，你还记得我吗？也是，我是陈佳怡，小时候还在你家吃过饭呢。佳怡，你是佳怡？哎呀，都快认不出你，佳怡小姐。会不会他只是一时糊涂啊？你可千万不要报案啊！我明知道他做错，为什么还要揍你？对不起，小姐，我就这么一个女儿，我回去一定好好教育她，让她亲自跟你道歉。我不会报案的，道歉就不用。我不想让更多人知道我的身份。谢谢小姐，我就是太纵容她了。你放心，从今以后我一定好好管教她。好，我知道了。小姐，刚刚厨房的人说徐慧他们又点了十几万的餐。什么？哎呀，这孩子，我不能再这样错下去了。大家别客气啊，敞开肚子吃。来，让我们举杯，一起感谢徐小姐的盛情款待。你来干什么？你怎么点了这么多菜呀？我点我的菜跟你一个服务员有什么关系？不是你这个服务员，是你搞笑的吗？徐小姐点什么菜，不能等你指手画脚的吗？慧慧，你知道这些菜需要多少钱吗？
我说老头，徐小姐花她自己的钱跟你有什么关系？没想到这里这么高端的酒店还有这种没有素质的服务师。雪慧，住嘴！你个臭端盘子的，也不看看自己什么身份，敢对我大呼小叫！你说什么？你没听见徐小姐说的吗？她让你滚！臭老头，赶紧滚呐！徐慧，你是多失心疯了，他可是你亲生父亲啊。他是你亲生父亲啊。你说什么？你说这个服务员是徐小姐的父亲？徐小姐，这是真的吗？怎么可能？您别听他胡说，我什么身份？一个破服务员怎么可能是我爸？徐慧，你看你爸这帮心什么样了。陈佳怡，我不可是你疯了吗？哼，你在这么合适我找的演员是吧？目的就是为了恶心我。原来是这样，我就说嘛，徐小姐怎么可能会有这种吧。黄经理，那我们继续吃吧。吃什么吃？气都气饱了。可是这么贵的菜还有蛋糕，太浪费了吧。我想徐小姐应该不会在意这些的，要不然能打包一些。浪费确实不太好。黄经理，哎，加入我们包起来。好。徐小姐，这是账单，一共是134,996。刚才摔的杯子就不算了，那您看是转账还是刷卡？什么意思啊？这不是被我哥包下来了吗？怎么还我花钱啊？徐总只是付了场地费，更何况你们这桌是额外负担。你什么？该死！如果知道要付钱，我怎么可能点菜？徐大小姐，贵为千金，会连这点钱都付不起啊？不就是一顿饭吗？这样，你进我哥头上，我到时候给我哥收拾就行。徐小姐，您还是让徐总亲自来一趟吧。徐小姐，要不还是让你哥下来一趟？不用，这点小事何必劳烦。帅。余粮不足。哟，徐大小姐，你什么呢？最近花的钱太多了，我哥给我的钱还没到，那打个电话就行。我看，什么所谓的哥哥跟我又不存在，你分明就是在欺骗大家，把别人的宴会说成是自己的。你别在这胡说八道，这就是我的宴会。好，既然是你哥给你办的宴会，那你还叫过来一趟，把这十几万的酒菜和200万的蛋糕钱。让我哥过来，什么身份让我哥过来？妹妹，你怎么跑二楼来了？哥，他怎么来了？怎么？你谁呀？我跟他像个傻装似的。徐总，徐总，什么？徐总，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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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徐小姐，哥哥都来了，赶紧上去打个招呼啊。那个，吉生哥哥，你怎么来了？吉生哥哥，好恶心。这人谁啊？你同事？别看我完了，说话。啊。我过来看看，看看大家。徐总居然理我了，难道是因为我长得漂亮？太好了，可以让他把这顿饭钱给付了。那个吉生哥哥，这是这桌包厢的账单，你能看看？啊，小事。
说的也是，这点钱对于徐总来说肯定不算什么吧。赶紧滚。那个，我们还要处理拍卖会的事情，先走了。请吃饭，拜拜。拍卖会？徐总说的拍卖会，该不会是凌云拍卖会吧？这可是三大家族一起举办的拍卖会，里面全是稀世珍宝。天哪，好想去看看呀、啊！徐小姐，以徐小姐的身份，一个小小的拍卖会嘛，当然是没有问题的。当然，带你们去一次也无妨。我走啦，拜拜。徐小姐，您不打车吗？哼，没见识，徐小姐嘛，当然是有司机的了。等他们都走了，再偷偷打车。鹅黄色的外套，限定款的手链，倾国倾城的外貌。金宇轩，这就是你妹妹，等我拿下她。徐总，我看你这个妹控，还怎么跟我？死刑必定马到成功。少爷，人来了，让我看看。鹅黄色的外套，限定款的手链，倾国倾城的美化。鹅黄色的外套，限定款的手链，倾国倾城的。开过去。果然是那条血酒精，他绝对是徐金山的妹妹。美丽的公主殿下，请收下这束花，你就像这黑夜里的红玫瑰，璀璨夺目。不好意思，你没忍住。你是？我叫顾以涵，是你哥哥的朋友，今天就由我来担任你的骑士，护送回家。顾以涵，云城三大财阀之一的顾以涵。顾氏总裁，他就是哥哥常提起的那个手下败将，难怪看起来就不太聪明的样子。他居然是那位顾总裁，莫非你是为我的美梦所心动啊？对了，他们都是你的同事吧？这个点了应该不好打车，我派车送他们回家。真的吗？哇，顾总霸气。谢谢，顾总人还挺好。顾总，他的车你就不用安排了，我跟他不熟。好的，美丽的公主殿下，请上车吧。徐慧，既然你有车坐，老二干嘛给我？你说什么？我说徐大小姐把外套给我。你的意思是？顾总，好冷呀，你快送我回家吧。好高级的车，我是第一次坐这种豪车。顾总。哦。谢谢顾总，不愧是顾总，好绅士啊！不愧是徐景深的妹妹，好恶心。徐小姐，听说你哥最近忙着筹备拍卖会啊？拍卖会？那、啊、据说他对西郊那块地有兴趣啊？地是什么地？还在装，没想到徐景深的妹妹城府也这么深。顾总，就快到徐家了。你们这么快就到了，送到门口岂不是为露馅啊？麻烦在前面那个路口停就行了。怎么行？
听闻，我是你的专属护花使者，我必须亲自把你送到家门口，我才安心。啊，不用了，顾总，就在这儿停吧。你怎么看起来这么紧张啊？难道说你害怕被家里人发现？就是啊，顾总，我哥从小管我管得都特别严，从小到大呀，我都从来没有离男生这么近过。行，我知道了，停车吧。那顾总我就下车了，谢谢顾总。你慢点啊。那顾总回见。快关车！少爷，这徐小姐怎么这样？不奇怪，徐景深就是这么恶心的人。对了，刚才我的魅力能展现出来吗？当然，无可挑剔。那这么说，他已经被我迷人了。不，少爷，好，为了打败徐景深，我必须委屈一下自己了。开车吧。好大的别墅啊！要是我也能住在里面，那该多好啊！你在哪里？怎么开车的？跟我家门口。你说什么？是你！今天这徐慧的油腻男。你刚刚说这是你家？对，我在徐家当保姆。啊？你不是徐小姐的同事吗？我白天在外面打工，晚上就回来当保姆。没办法，家里还有个脑瘫的哥哥要养，只好兼职多赚点钱。哇，好励志的女人。你没事吧？没事，我雪后，我先走了，晚了徐景深要扣我工资了。徐景深，你这个万恶的资本家，等我把你妹妹追到手，下一步就是把你当成余家。我回来了，景深哥哥。你干嘛？我看今天徐慧叫你叫的挺亲热的，我就学一下。什么徐慧？不是你让我演戏的？我还以为你跟他认识呢。啊？对了，我今天出来的时候看到顾一涵在追求徐慧。顾一涵？这小子眼光还是这么差。不重要，只要他不追你就行。我只是在想，他脑子再坏也不至于坏到这种程度吧。也不好说。哎，对了，明天拍卖会你陪我一起去吧，正好我有礼物要给你。算了，我礼物已经要堆不下了。哎，我的好妹妹，你就陪我一起去嘛，你闪闪帮忙在国外，咱们俩在国内相遇，我也没顾你了。拉肚子，别想那么死的。慧慧，你今天到底怎么回事吗？你别说了，你有什么资格教育我？你知道你今天花了多少钱吗？那个蛋糕是大小姐补给你计较，可是那一桌子韭菜就花了十几万呢。那是徐总给的钱，跟我有什么关系？徐总打你非亲非故，他凭什么给你付钱呢？那个钱是我付的。什么？你是不是傻呀？谁让你付钱了？你现在把钱花了，我以后买房子怎么办？啊！我他妈给你气死！你闭嘴！
今天得到了徐总和顾总的倾心，还要继续努力。这样，你赶紧联系我堂哥，他不是在明玉拍卖会当保安吗？让他赶紧给我搞几张票。你去拍卖会干什么呀？你别管，你只需要知道，很快我就不用再跟你们住这破房子。慧慧，哇，不愧是三大家族联合举办的拍卖会，真高级。等一下，怎么了，徐小姐？哎呀，这票怎么只有四张啊？你们当中有一个人不能跟我去哦，那就是你喽，真没福气。要不是我个酒窝，我才不想来呢。你什么意思啊？你们这票入口不在这儿。那在哪儿啊？这是你们的入口。这入口看起来怎么这么寒酸啊？你懂什么？这叫 VIP 通道，一般人想进还不给进呢。小姐请进。多亏了徐小姐，我们才能从 VIP 通道进来呢。跟陈佳怡呀，只能在门口眼巴巴地站着。陈佳怡那个土包子，穿得跟服务员似的，也非来这拍卖会。大家好呀，好久不见。陈佳怡，你怎么进来的？走进来的。不可能，这么高端的地方，没有票是不可能随随便便放进。陈佳怡，那门口的保安该不会是你亲戚吧？给你开后门让你进来的。拍卖会即将开始，请大家尽快落座。徐警事，不是让他给我准备个普通票吗？我说的可不是你。陈佳怡，现场的座位可都是排好的，你不会没有座位吧？你不会没有座位吧？这还用问吗？他一个混进来的人，怎么可能有位置吧？陈佳怡，要不然你求求徐小姐，让她赏你一张票。不用，我们先进去，我等会儿找你们。他去的方向怎么好像 VIP 房间的方向啊？ VIP 就他，我看是被我们拆穿了，落荒而逃了吧？哎，徐小姐，你哥还有昨天送你回家的顾总，应该都到了吧？你怎么不进去找他们呀？哎，不都是为了陪你们吗？这要放干鸽子喽？还是徐小姐对我们好，那我们赶紧找位置坐吧。昨天那个骚包男怎么也在？魏涵，你是不是故意跟我作对，什么都要跟我抢？抢？西郊那块地本来就该是我们顾家。好啊，那我今天倒要看看你有没有这个实力。徐总，做生意岂不要这么大吗？服务员，给他倒杯茶水，消消。我不喝。你不是徐景深家的保姆吗？怎么还在这儿兼职做服务员啊？保姆？是的，哥子，你也来杯消消火。这个女人为了自己的脑瘫哥哥身兼数职，太感人了。你不能喝他倒的茶。我为什么不能喝啊？哪来那么多问题啊？哎，够了，不就一杯茶吗？你的。你的喝。哥，你让他先出去。那个，你先出去一下，我有事跟他说。什么事啊？家事，你很感兴趣。我可没兴趣。哥，
不是让你给我准备普通票吗？普通票？我怎么有那玩意儿？废话少说，赶紧让给我准备一张。好好好。等等，徐景深这家伙，该不会看那个小保姆漂亮，就把他给……这里头怎么这么说？秦胜啊！你别害怕，我一定会帮您主持正义。徐景胜，什么鬼？看不出来嘛，你那穷亲戚还有点本事。多谢夸奖。不过是有个位置坐而已，说的好像他买得起这里的东西一样。哦，这么说你买得起？我们可不一样，我们呀是陪徐小姐来的。徐小姐，您今天要买些什么呀？先看看再说吧。这件三品名叫蒙娜丽莎的眼泪，起卖价100000。一条项链就100000，还只是起牌价，不过确实好漂亮啊。哎，徐小姐，您应该出手吗？我倒是想出手。11万。陈佳怡，你疯了？你付得起钱吗？付不起，举着玩儿嘛。反正有人买单。20万。20万，第三次。下面这件三品是51万。70万。201万。300万。陈佳。他倒是蛮贼的嘛，每次加价嘛只加一点点，知道有人会出高价的。还能这样吗？徐小姐，您还不出手吗？只是前面这些低级玩意儿我看不上瘾了。哦，那什么样的东西才能入徐小姐您的法眼呢？现在开票的是西郊佳人地皮，东临群山，西接港口，可谓是风水宝地，起拍价5000万。我看着就是。5100万。这位小姐出价5100万，还有人加价吗？怎么回事？怎么没人继续加啊？这位小姐出价5100万，还有人加价吗？快加呀！徐小姐，你也太厉害了吧，居然随手啊就拍下了一块地呀、啊、5100万，这么多钱应该不会有人敢加价。应该会有人加的吧。主持人，没人加价了，快落锤，快落锤啊。5100万一次，5100万两次，5100万三次，成。西郊确实是块风水宝地，五哥倒是进阶就有人气，居然一下加了5000万。徐小姐，你不继续加了吗？你说呢？1亿5000万。顾一涵，他们刚刚就是在争这个。天哪，云城两大巨头又开始了。不敢想象，朱贵帝最后会被带到什么价格？1亿8000万。云城两大巨头，难道是徐总和顾总？难怪徐小姐不加了。2亿。3亿。3亿，再是块风水宝地也不应该这么加呀。徐景生在想什么？不能再让他们这么争下去了，否则只会两败俱伤。陈佳怡，你在嘀咕什么呀？徐总和顾总两个神仙打架也是你能左右的。我去下卫生间。徐景生，据我所知，你们徐氏应该不涉及房地产开发业务，更何况这块地势复杂，设计难度极大，你们徐氏根本找不出一个人来开发这块地。3亿6000万。谁说没有？我妹妹去。原来是为了我。她刚从国外回来，需要这种级别的项目历练和成就。顾一涵，我不管你出什么价格，这块地我都要定。5亿。你妹妹？你妹妹
还有这种才能？当然，我妹妹比我更有能力，只是缺少机会。慧涵，如果你想继续跟的话，请便。给他妹妹的，那等我搞定了他妹妹，不就等于一分钱没花就得到了这块地？啊，你徐总，你早说，早说的话，我就不跟你争了。武艺第三次，赢家。放心，不会有事。徐小姐，您哥哥真是太厉害了，他刚竟然拍了5亿呀、啊！你们说什么？眨眼了吧，陈佳怡，那可是5亿呀、啊，和你这辈子都没什么关系。跟我没关系，那貌似跟你们也没什么关系吧？跟我们当然有关系了，哼，你就等着看吧。下面我向大家隆重介绍一下今晚的最后拍卖品——索菲亚女王皇冠。这顶皇冠是当时英国维多利亚女王送给西班牙皇室苏菲亚女王的生日礼物，是贵族身份与地位的象征。天哪，这也太漂亮了！到底是什么样的人才配得上这么高贵的皇冠？好美的皇冠，要是我能戴上……等我把这个皇冠送给徐景深他妹妹，还不把他迷得神魂颠倒？200万，300万，徐景深，你这也和我抢啊？我觉得我妹妹应该会喜欢。他妹妹会喜欢，那我更要买下来了。400万，500万，600万。天哪，这顾总和徐总怎么又争起来了？这俩又发什么疯？这么粗的皇冠，我家大皇帝都不知道。这个皇冠明显就是给女士戴的，徐总和顾总争得那么激烈，肯定是为了一个重要的人。难道是因为徐小姐？因为我？下面告诉大家一个重磅消息，谁今天戴上这顶皇冠，谁就是凌云拍卖会的 Queen。 因为 Queen 准备了记者发布会，而且 Queen 的圣诞仪式将在全球直播。Queen， 我要当 Queen， 我要成为女王，你快帮我拍。700万，700万一次。800万，800万一次。1000万，你快拍呀！这拍什么拍啊？你以为拍菜啊？1000万啊，我哪来这么多钱啊？佳怡，你怎么不加了呀？我突然就不感兴趣。1000万一次。1000万两次，1000万三次，成交！恭喜成交！徐景深，这次你终于输给了我。哎，就一个皇冠而已，至于这么高兴？当然高兴了，你不懂没关系，马上就会明白。顾总，索菲亚皇冠需要现在就买。不行，去把它送给徐总他妹。好的，我这就去。这是一个美人啊！徐总，想知道我把皇冠送给了谁吗？想知道吗？我对你的风花雪月不感兴趣。走了。没事吗？很快，你就会感兴趣的。这顶皇冠我将送给我最重要的人，同时也是徐总最重要的人，他就是今晚的唯一的贵人，徐慧，徐小姐。徐慧什么时候成了你最重要的人？你俩到底啥关系？我真不认识。哎，这顶皇冠只属于你，我的 Queen。
徐景山，你现在的表情真是何等的精彩！怎么回事？他妹妹在台上看都不看，跟这个小保姆聊什么天？顾总，请问您和徐小姐是什么关系呢？哦，我和徐小姐的关系正如大家想象的。下面我宣布，我顾以涵将正式追求徐慧。徐小姐，徐景山，现在你还能无动于衷吗？哼，顾以涵，我要杀了你！徐总，我和你真心相爱，请不要做声。我不同意，我不同意。什么情况？徐总，你介意吗？我不介意啊，你俩挺配的。怎么回事？怎么跟我想的不一样啊？顾总，您说的都是真的吗？我愿意。徐景山，你听见了吗？他说他愿意。好啊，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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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天倒是看了一场好戏，回家吧。我还没回到公司。难道他着急跟这个漂亮保姆私会，所以连妹妹都不管了？禽兽！顾总，那你跟……啊，徐小姐，我还有点事儿啊，我先走了。快走！哎，顾总，哎，徐小姐，麻烦等一下，您头上这顶皇冠我们需要进行特制的装订，待会儿王总管会亲自送给你。行吗？你小心点啊，这皇冠把你卖了都赔不起。去吧。哎，对了，陈佳怡呢？估计是羡慕徐小姐，羡慕到无地自容了吧。徐慧，恭喜你，也就是一个价值千万的皇冠而已，没什么东西。你也不用嫉妒我，说不定哪一天也会有男人愿意给你买呢。我嫉妒你，没不好意思。这样，你说两句好听的，说不定我就愿意把皇冠借给你拍两张照，发发朋友圈炫耀炫耀呢。哎呦，那估计啊是他朋友圈最有含金量的一条了吧。哎，徐小姐，那个不是您的皇冠吗？我去帮徐小姐拿。你算个什么东西，别敢碰女王皇冠。徐小姐，还是我替您去拿吧。我来替徐小姐拿她的皇冠。徐小姐，我就是徐小姐，把皇冠给我吧。徐小姐又是个什么东西？小姐，这是您的皇冠。你说什么？不是，你什么意思啊？顾总特意吩咐将皇冠送给徐总的妹妹，有什么问题？她就是徐总的妹妹，眼瞎呀、啊？就是，顾总刚刚在台上亲自给徐小姐戴上的皇冠，难道你看不见吗？没看见。哎，你把皇冠给我！哎，徐小姐，就凭你也敢冒充徐总的妹妹，也不照照镜子看看自己是什么货色，滚开！陈佳怡，你还不说话？你告诉我这是谁的皇冠？这皇冠确实是徐慧的。啊？那这……你给我！小姐，怎么回事啊？嘘，不要在外暴露我的身份。好的，好的，走。不好意思，
小保姆，你怎么没跟你家徐家大少一起走啊？谁想跟他一起走啊？果然，徐锦生肯定对他图谋不轨，他一个弱女子根本没法反抗。既然你这么讨厌徐锦生，那为什么还要在他家做保姆？没办法，命运多舛，身不由己呀。都是为了你那个老谭哥哥。徐锦山，你就是抓住这个把柄想对他为所欲为吗？对，我给你三倍工资，你来我家做保姆啊。这个你放心，有我在，徐锦山他不敢对你做什么。我一定不能让他被徐锦山祸害了。这人脑子是坏的。陈佳怡，你敢勾引我男朋友？不走，我送你入室吧。回家，回家。小保姆，我一定会把你从徐家救出来的。妹妹，上车。不是让你先走吗？徐总，好你个陈佳怡，先是勾引完顾总，又上了徐总车，真是个水性杨花的女人。这是总裁刚刚下达的关于西郊家园的项目启动书，上级领导高度重视这个项目，所以大家必须全力以赴。果然我哥把这块地交到这家公司了。天哪，这可是千亿级别的项目，总裁居然交给我们做。你也不看看谁在我们公司。我先说一下，这次这个项目啊，光是奖金就高达20万。20万。更重要的是接手这种大项目累积的经验。我想大家应该都很清楚这个项目为什么会在我们公司，所以经由领导层一致决定，这个项目将交由徐慧徐小姐。等等，我也想负责这个项目，我也想负责这个项目。陈佳怡，你是想跟徐小姐争吗？也不看看你自己配不配。我看她是为那20万想钱想疯了吧。这个项目是为徐小姐量身打造，陈佳怡你就不用参与。这么大的项目怎么能只交给一个实习生去做？当然不可能交给徐小姐一个人做，徐小姐主要负责的是招商引资的部分，更何况徐小姐可不是普通的实习生。我不同意，天意向来以实力说话，我和徐慧同为实习生，我应该得到一个公平竞争的机会。这个陈佳怡怎么这么难缠？反正这个项目也是因为徐小姐的关系才给到我们公司，刚好趁这个机会开除陈佳怡。好吧，那你就跟徐小姐一起负责这个项目，不过你们两个实习生只能留下一个，谁能谈成合作谁就留下。没问题，这个陈佳怡就等着滚出我们公司吧。就是不自量力，上次当着我的面勾引顾总和徐总，这次又要跟我抢项目。陈佳怡，看来我该给你点颜色瞧瞧了。这个陈佳怡啊，居然敢抢徐小姐您的东西，真是不知死活。是啊，有的人生下来注定就是山鸡，再怎么蹦跶也成不了凤凰。这只是一个小小的教训，就凭他也配跟我抢？这也是一个小小的教训。徐小姐，陈佳怡你疯了？你凭什么喝水？凭什么？要凭你这人不属于娘娘血。徐慧，项目我们公平竞争，你现在就这些，难不成是怕了？陈佳怡，你这个水性杨花的女人才应该害怕吧？水性杨花？你在说什么？某些人啊，刚勾引了顾总，嘿，这转头就勾搭上了徐总，跟搭戏台子似的，左右逢源，真让人佩服啊！徐慧，是不是又是你放我的羊？放羊？我现在就要抓住他的真面目！
天哪，陈佳怡真的上了徐总的车。陈佳怡，你可真不要脸啊，居然敢当着徐小姐的面勾引她哥哥。这不是我哥吗？我勾引我哥哥？怎么说不出话了？我哥那种身份的人，也是你这样乡下来的土鸡可以高攀呢？就是，徐总可是我们徐氏集团的老总，你也不看看你自己什么货色。徐慧，你说徐总是你哥哥？不是我哥，难道是你哥吗？原来你一直冒充的是这个身份。冒充？你说什么胡话？陈佳怡，你居然敢得罪徐小姐，我看你是不想待了，赶紧啊给徐小姐道歉。你们没脑子吗？她说她是徐总妹妹你们就信、啊、你说谁没有脑子？徐慧，你说徐总是你哥哥，可是宴会那天我怎么感觉他跟你不熟啊？还不帮你付钱，你可真是有个好哥哥。我跟我哥的关系轮不上你来管。如果徐小姐不是徐总的妹妹，顾总会那么热烈的追求吗？怎么不见他追你啊？等我拿下这个项目，你立刻给我滚蛋。谁能拿下这个项目还不一定，我们拭目以待。你怎么落汤鸡了？徐景深，你居然敢背着我偷偷收购天意集团。你怎么知道的？你是猪吗？这种事怎么可能瞒得住我？既然你都知道了，要不要哥哥我帮你设计一下西郊那块地？你懂设计吗？哎，你去哪儿？换衣服，工作。没想到这块地还真是个风水宝地。徐景深，你这个暴发户，敢抢我的地！等我搞定你妹妹，我一定不会让你好过的。顾一涵，顾一涵，你没事吧？我没事，你来这里做什么？哦，我过来探测这里地形。探测地形？你不是保姆吗？还兼职做这个啊？是啊，命苦。徐景深那个混蛋花了这么多钱跟我抢这块地，居然叫个保姆来设计，这不纯纯恶心我吗？你什么意思啊？我是说你没有必要什么都听他的。上次跟你说的那个事情你考虑的怎么样了？来我家做保姆一个月50000。不用了，谢谢顾总。嘿，你怎么这么固执呢？那行吧，把你的小笔记给我看看，我帮你改改。你也好像徐景深交差。也不用了，这是机密。反正之后招商引资还不是要我签字，迟早要看的。说的也是。行吧。我终于知道徐景深为什么派你来了。你不是要帮我改吗？暂时不用。切。我这是怎么了？怎么样顾总，要是您觉得还满意的话，招商引资记得找我啊。好呀，只要你愿意把徐景深的动态随时告诉我，我就考虑这个合作，怎么样？你想让我当卧底？我知道你在徐家忍辱负重都是为了那个脑瘫哥哥。你不用担心，这是全球顶尖脑瘫专家的名片，我相信他一定可以治好你哥哥的脑瘫。到时候直接打名片上的电话，报我顾一涵的名字。这家伙虽然笨，但人还不错。谢谢你，顾总，我替我那个脑瘫的哥哥谢谢你，我保证完成任务。
喂，顾总，能约你吃个饭吗？人家有事找你吗？顾总，人家徐总妹妹亲自邀请你，还不快赶紧答应下来？那一会儿见。徐慧小姐，顾总，您让人家头疼啊。徐小姐，你这也太热情了。陈佳怡，你怎么会和顾总在一起？你怎么会和顾总在一起？你以为我想来？顾总，他……我们先进去吧。哎，不好意思，我们这是预约制的，几位有预约吗？你说什么？没有的话，那就请各位择日再来吧。你看清楚了，这位可是顾总。顾总不认识。这是我的名片。顾总那就更不能进去了，这里是徐氏的产业，我们徐总特意交代过，不接待顾亦涵这号人。既然这是徐氏的产业，那应该认识他吧。他又是谁？他是徐景深的妹妹。你这服务员怎么回事？连自家小姐都不认识吗？对啊对啊，你居然不认识我，小心我让哥开除你。吵什么？主管，这位说她是大小姐，但我不认识。主管，您一定见过大小姐吧？小姐，她可是你们徐总的妹妹，居然敢把人拦在外面，还不快请进去？哦，是是是，啊，小姐请。让开。顾总，您可是云城的商业巨鳄，不会因为这点小事就生气了？各位，为表歉意，今日消费本店全部免单。上菜。没想到徐总妹妹的头衔这么好用，我可要好好利用，拿下这个项目。顾总，这是人家的设计方案，您看看吗？徐景深这么自信，我倒要看看他妹妹设计的方案有多优秀。这跟小保姆的方案根本没法比呀！顾总，人家的设计方案怎么样嘛？徐慧小姐，我觉得你同事陈佳怡小姐做的方案还不错，你们可以再交流一下。各位，这是本店的顶级菜肴，奥马斯鱼子酱，它是由白化黄鱼制作而成的，并且这盒子的外部涂有金箔，只有本店最尊贵的客人可以享用，各位请慢用。哎，小姐，您是不是没吃过这个？这个是需要搭配旁边的贝壳勺子才可以享用的。我怎么可能没吃过？我经常吃这个。味道还不错。陈佳怡，徐慧，妈，魏涵给你的。顾亦涵，他终于敢光明正大的给我下战书了，看来是时候大战一场。脑瘫专家，陈佳怡，你三番五次跟我作对，还让我在顾总面前出丑。既然顾总欣赏你的方案，那现在这个方案是我的了。没想到陈佳怡打扮起来还……这陈佳怡就知道出风头，跟徐小姐比起来，
我看差远了。哎，徐小姐，顾总正在看您呢。感谢大家在百忙之中来到我们天意西郊家园的项目启动会，下面由我司员工徐慧和陈佳怡向大家展示项目方案。大家好，我是天意集团的实习生徐慧，大家请看，西郊这块地最重要的就是港口项目，所以港口的选址至关重要。我亲自实地勘测，选取了这两块地作为备选。这不是我的方案吗？以上就是我的方案，顾总，您对这个方案还满意吗？徐小姐，您的方案啊，真的是太棒了！我看陈佳怡的方案没必要看我的。这个方案怎么跟徐慧的这么像？就是啊，简直是一模一样。我现在要说一件事情，徐慧刚才的方案就是照搬的我的。啊？怎么可能会一模一样？你到底怎么回事？陈佳怡，你不要血口喷人，那个方案就是我熬夜辛苦做出来的。陈佳怡，拿不出方案你就直说，徐小姐怎么可能会偷你的方案？我看明明就是你偷了徐小姐的方案。陈佳怡，你这么不要脸。这个陈佳怡穿的倒挺白净，没想到心这么黑，居然偷同事的方案。对呀、啊、果然知人知面不知心呢。陈佳怡，你快点下来，别耽误徐小姐跟顾总签合同。等一下徐慧，既然你说方案是你做的，那我问你，西郊家园港口的位置是选一号还是二号？是一号。错，一号水位较浅，船只容易搁浅。那二号。错，二号处迎风坡，风浪较大，船只极易偏离航道，这都不是最佳的选择。你耍我！大家请看，正确的选址应该是三号，三号口各方面条件都不错，而且具有一定的工业基础设施，开发难度更低，这才是最完美的选址。徐慧，你说这是你做的方案，那你为何会回答不上来？徐慧，你说这是你做的方案，那你为何会回答不上来？这个徐慧对项目内容一问三不知，倒是陈佳怡说得头头是道，该不会真是徐慧偷的吧？顾总，肯定是徐慧偷了小保姆的方案，但是她是徐景深的妹妹，我还得利用她对付徐景深，我该怎么抉择？启动会暂停。啊，暂停？顾总，为什么要暂停啊？你们的方案有分歧，我需要跟你们的徐总再商量一下。陈佳怡，又是你，你非要搅黄这个项目你才甘心是吧？搅黄？搅黄这个项目的人明明是徐慧，他连西郊都没有去过，他会弄什么设计？你给我闭嘴！实地勘察这种事情还需要徐小姐亲自去？就是，徐小姐可是徐总的妹妹，就算她足不出户，凭她的身份照样可以手眼通天。说的没错，陈佳怡，你一个土包子拿什么跟我争？明明是徐慧窃取我的方案，在你们眼里就是有徐总的妹妹吗？普通员工的功劳不可以随窃取吗？徐小姐的身份就是通行证。陈佳怡，你一辈子也望尘莫及，我劝你早点认清现实，离开天意。你们，徐小姐，都怪这个陈佳怡搅黄了签约。您看，顾总那边小问题，我亲自去跟顾总聊聊。顾总，徐小姐，
你什么？徐小姐，顾总，我在。你说那里就可以了。顾总，你是在害羞吗？我知道你喜欢人家，当初在黎明拍卖会的时候，你当众向人家表白，当时人家就已经被你迷得小鹿乱撞了。顾总，您听听人家的心跳得慌不慌？顾总，你力气很大哦。徐小姐，请你自重。你来找我，请问有什么事吗？那个方案明明就是我做的，是陈佳怡她诬陷我。这件事情我会认真考虑的。那顾总，我们……我还有事，我先离开了。妹妹，妹妹，你怎么了？哥，难道身份和背景就永远都比努力更重要吗？身份重要，努力也很重要。你忘了咱妈当年是怎么起家的？不是继承爷爷的遗产吗？是不是有人欺负你？哥去找他们算账。没有，哎，哥，清晨，你在干什么？你在干什么？清晨，你这个禽兽，连保姆都不放过呀！什么保姆？那你还想让他当？旭山，我警告你，你不要打他任何主意。他什么主意了？旭山，都是男人，你不要以为我不知道你在想什么。你不仅打他主意，你背地里还压榨他。他为了那个脑残顾客，一个人打几份工已经很辛苦了，你简直，你简直禽兽不如啊！你，你先撒开，放手，不准跟他松手啊！松手！啊！保姆好，小保姆，你放心，不管是方案还是徐家，我都会给你一个公道的。不好意思，各位，前面出现了一点小插曲，现在启动会继续。你们把合同拿过来吧。陈佳怡，你还嫌不够丢脸吗？居然还敢把合同放到顾总面前，你也不怕脏了顾总的眼睛？顾总果然还是向着我的，陈佳怡，你就等着滚蛋吧。徐小姐，这个合同我不能给你签。什么？顾总，您在开玩笑吧？什么？顾总签下了陈佳怡的方案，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佳怡，你是不是勾引了顾总，才让顾总改变了想法？你的意思是，顾总是一个会因为美色而不顾全大局的人？我不是这个意思。前不久，我在徐家家园偶遇陈佳怡，正巧碰见他在做实地考察，当时我就看了他设计方案出现，我以顾氏的名义担保，这一份方案是出自于陈佳怡小姐之手。不能，顾总怎么会帮陈佳怡？一定是陈佳怡去勾引他的。那至于为什么这个方案会落在徐小姐上，这就要请天意内部好好调查一下。这顾总怎么会帮陈佳怡说话？王主管，我记得你说过，谁能签下这份合同，谁就能留下来。请问现在我和徐慧谁去谁留？
陈佳怡，你别忘了，这块地是我哥拍的，你想过这么做的后果吗？你哥？哇，对呀，徐总还在这里。就算这个方案真的是徐小姐投的，徐总肯定也会保下自己的妹妹。无论如何，错的都是陈佳怡。怎么了，黄主管？谁去谁留很难抉择吗？你急什么？你忘了，徐总还在这坐着呢。你急什么？你忘了，徐总还在这坐着呢。徐小姐，别担心，有你哥在这儿，我看谁还能欺负得了你。他说的对，徐景深这个妹控看见自己妹妹被这么欺负，肯定不会放过小保姆的。小保姆，你还是要给徐景深一个台阶下。陈佳怡，还不赶紧把项目交给徐小姐，然后再好好道个歉，否则你就完了。我完了？明明是你们颠倒黑白，拨弄是非，工作时不想着靠自己努力，只知道攀关系出大旗。天意就是被你们这样的人搞坏的。你怎么说话的，陈佳怡？我是你主管哎。主管又怎么了？我只知道什么是对，什么是错。你，徐小姐，快让你说句话呀。景深哥哥，我只是借鉴了一下佳怡的方案，没想到他会这么生气，早知道我就提前跟他说一声了。徐慧，你照搬我的方案说你是借鉴，你良心不会痛吗？是不是借鉴，徐总自有定夺，还轮不到你在这里插嘴。小保姆，你还是说句软话吧，你没看见徐生领着力吗？哥怎么这么猛啊？这个陈佳怡居然敢得罪徐总，他这死定了。景深哥哥，您看看。住啊！我抄袭方案欺上瞒下，还不知错？您说什么？徐总，您是不是弄错了？她是你妹妹。就因为她是我妹妹，你就包庇她？因为陈佳怡没有这样的身份背景，你们在公司就任意欺凌吗？不是，怎么回事？徐总怎么也像个陈佳怡？徐氏旗下的公司，容不得你们这种弄虚作假、攀岩附势的人。徐慧，还有你们三个，给我滚出去！什么？怎么会这样？怎么会这样？被徐氏开除，那不等于在云城被下封杀令了吗？徐小姐，我们都是为了帮你，你可不能害了我们呀！是啊，徐小姐，我不敢跟你哥哥求求情况啊！陈哥，那都真的要被赶出学室？这可是那个人好不容易才帮我安排的工作。佳怡，佳怡，佳怡！妹妹，妹妹，哥在这，哥在这，妹妹还在里面呢，慧慧，我们走。对不起，不该让你一个人在这。徐总，没有找到小姐的朋友，可能已经被带走了。我不是故意的，我不是故意的，我不是故意的，对不起，对不起。徐总，作为这件事的当事人，我可以申请让我来处理这件事吗？徐慧，既然你这么不想离开徐氏集团，那就留下来。不过我觉得你暂时不适合设计师这个岗位，先去基层做清洁工吧。徐小姐，难道想离开徐氏吗？这个处罚太轻了，按照徐氏的规定，再扣一年的奖金和三个月的工资。什么？
如果你们再在公司拉帮结派、搬弄是非的话，我让你们在云城无立足之地。还是放不下当年的事情吗？徐慧变成现在这样，我有不可推卸的责任。所以这些年你一直资助他们家，供他上大学，还帮他进了天意。佳怡，你知不知道你有严重的幽闭恐惧症啊？当年放开我，救命，不要放开我。从那以后，你对黑暗狭窄的地方就有不受控制的恐惧。佳怡，徐慧的事不是你的错。当年救我的人还没有找到吗？开车吧。姐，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嘛？对呀，徐小姐，我们可都是为了帮你，为什么陈佳怡一点事儿都没有啊？闭嘴！你们难道看不出来吗？我哥的魂儿都要被那个陈佳怡给勾走了。可是，您毕竟是徐总的亲妹妹呀，这徐总居然为了陈佳怡又开了你。陈佳怡这个狐狸精，也不知道使了什么手段，把我哥耍得团团转。天下男人们都一个样啊，有了女人啊就忘了自己的妹妹喽。看着吧，靠狐媚手段得到的东西终究不能长久，他不过就是我哥的一个玩物罢了，等我哥玩腻了，看他还怎么嚣张。那顾总呢？你闭嘴。喂，帮我收拾一个人。别太晚回家，天快黑了。知道了，我就随便走走。怎么是你啊？哦，我碰巧路过。碰巧路过？救命啊！救命啊！你在这里别动，我去看看。你就是陈佳怡？你是谁？长得这么漂亮，难怪有人买你画像。谁？他给你多少？我说三倍，十倍。哥哥，十倍？徐小姐给的多。徐小姐？徐慧，刚才声音是他也故意喊离开。蠢货，这点钱就可以收买我们吗？如果他忘了宗旨，
不可以出卖雇主。石大哥，十倍啊！快！还想跑啊？嗯。啊？让我在你的脸上划一个口子。Again. 臭小子，你找死！你混蛋！你小说是铁做的吗？上，快给我上！小保姆，我这一脚你看好了？看好什么？这一脚。会很帅。你手上怎么这么多伤啊？说明我经常行侠仗义啊。你乱动。哦。你流鼻血了，还有内伤是不是？我没事。你没事的话，就早点回去吧。徐景生晚点要回来了。不急。小保姆。Tell me who I am。我想清楚。想清楚什么？我要你。In your eyes, tell me who I am. 做我的人。In my heart, whenever you leave. 你说谁？这里是二十万，算我买断你的钱。以后你没给我一次，我就再给你加五个。给你惊喜吗？你说呢？小混蛋，你凭什么包养我？包养？你误会了。我是说，你给我提供徐景生他妹妹的情报。情报？啊。是吗？那什么，你要小姐情报干什么？我这不是追她吗？我现在有点不知道怎么入手。是吗？他不是都已经答应跟你在一起了？你不知道，这只是表面。你当我要带他去见徐景生和他其他家人的时候，他都会拒绝。我就觉得。他应该是没有真正的接受。他当然不敢了，因为徐景深的妹妹是我。你对他比较了解，你觉得我应该从你方便些什么？你是想让我帮你追徐景深的妹妹？好吧。那我就给你一个追他妹妹的机会，你在这里等我。哎，我归涵，归涵醒醒，那给你。
这是 yeah。 哇，这车子居然精确到了生理期的波动，太刺激了。小保姆，你开一下吧。没事，反正助人如助己嘛。顾一涵，你怎么在我家？你昨晚一宿没睡，快去休息吧，辛苦了啊。徐总，你家沙发有点硬啊，要换，弄得我腰疼。哇，你们沙发哥，你难道看不出来他是故意说给你听的？这小子差点被他给骗了。不过他来我们家干嘛？这不重要。哎哥，你这是什么？啊，给你的。我的。嗯，千亿总监任命书，你要我当总监？你这次设计的方案给我们徐氏集团带来了巨大的利益。该不会是你？哎，这不是我一个人决定，是我们整个公司领导层共同的决定。好吧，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哎，对了，不许跟顾一涵接触，知道没有？知道了，我去上班了。哎。你不是又要陪睡吗？你休息吧。哥，我去上班了。哎，那我送你啊。正好，该去警告一下徐慧。徐小姐，我们真的要扫厕所？这怎么？我才不要做这个。徐慧小姐，徐总有事找你。徐总。徐总单独见我，不会是？姐，景深哥哥，徐慧，我最后再警告你一次，别在我眼皮子底下耍小动作。陈佳怡，你惹不起。徐总刚让徐小姐当清洁工，这不转头就来哄自己的妹妹了吗？秦秀妹就是秦秀妹，不是随随便便一个狐狸精就能替代的。就是啊。徐总为什么这么在乎这个陈佳怡？徐小姐，你哥哥刚才跟你说什么了呀？我哥他让我离陈佳怡远一点。果然，徐总已经看清了陈佳怡的真面目。哎，都怪这个陈佳怡，把我们害成了清洁工。哟，好巧啊，这是打扫完厕所了。陈佳怡，你还好意思说？看来转岗挺顺利的。闭嘴，都是你害的。徐总要开除你们，是我让你们留下来了，你们不但不感激我，还倒打一耙。还感谢？谁要当清洁工啊？陈佳怡，陈佳怡，你少得意！我今早刚刚得到消息，总部在我们公司任命了一位总监，专门负责这个洗脚项目。徐总发话了，公司上下一切以总监为尊。主管，这是真的吗？我哥怎么又争执四处？哎呀，某些人啊，真的是笑死人了。做出了方案又怎么样？到头来呀，什么也没捞着，最后公司空降了一个总监。哎，不是空降，这个人啊，是从公司内部破格提拔上去的。
公司内部啊，能让徐总如此看重的，难道是徐小姐？哎，不是徐小姐，还能是别什么？显然，这是徐总对我们徐小姐的补偿。陈佳怡，你笑什么？有没有一种可能，这个总监是我？你？你们凭什么认为这个总监会是徐慧？徐总才惩罚了他，现在又把他升为总监，你们认为徐总有人格分裂吗？闭嘴！陈佳怡，你凭什么觉得你能当这个总监？你有什么资格跟我们徐小姐争？你还不知道吧？徐总刚刚才亲自来公司哄徐小姐。哄她？有些人啊，以为出卖色相就可以留住你，可惜我哥不是这么肤浅的人。看来徐总给你们证书还不够，还在公司搞小团体。我看你是攀不上徐小姐的关系，所以嫉妒了吧？就是啊。哎，那既然徐小姐已经是总监了，我觉得我们也就不用打扫厕所了吧。徐小姐，不管这个总监是谁，我绝对不要当清洁工。陈佳怡，我以总监的身份命令，现在立刻去给我打扫厕所。你我？哎呀，不好意思啊，我才是这里的总监。我哥的字我还不认识吗？这根本不是他签的。那我就说嘛，公司怎么可能会任命他为总监？陈佳怡，你竟然敢伪造任命书啊！这是徐总亲自给我签的合同，你们要质疑徐总吗？徐慧，你疯了！陈佳怡，你这是吃了什么新药散？刚伪造合同？伪造？方案是我做的，合同是顾总亲自给我签的，我为什么不能做这个总监？为什么？就因为你抢了徐小姐的功劳，你就没有资格当这个总监？就是，顾总都准备签字了，哎，你陈佳怡非要出来插一脚，现在又想当总监，你想得美！只有徐小姐这样的身份才配得上总监，你陈佳怡算什么？你们在干什么？肖总，肖总，您来的正好，您可是徐氏的副总，你看看哦，这个陈佳怡哦，居然敢伪造总监任命书了！伪造任命书？任命书呢？伪造任命书？任命书呢？为了小事场见，我已经把假的任命书给撕了。这个陈佳怡啊，胆大包天，连徐总的钱也敢伪造。肖总，您快点惩罚他。这就是徐总的亲笔签名，你们竟敢随意撕毁徐总的任命书？什么？是真的？哎，肖总，不是我撕的了，是徐小姐撕的了。肖总，徐慧撕毁我的任命书，你看这件事该怎么处理？这个陈佳怡被上边破格提拔成总监，身份肯定不简单，也只有黄东威这群没脑子的家伙才会一而再再而三的得罪他。陈总监，这件事全权交给你处理，你现在是总监，天意上下都听你号令。好，我以天意总监的身份命令你马上去打扫厕所，要是敢被我发现偷奸耍滑，立刻滚出天意。今天我来接你下班，
神经病。徐小姐，你哥怎么让陈佳怡当总监呀？怎么不是你啊？是啊，你可是徐总的妹妹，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我怎么知道我哥怎么想的？那肯定是被陈佳怡迷了心窍呗。你们烦不烦？不能让顾总看见我这副模样。徐慧，下午好啊。打扫怎么样啊？我检查一下。哎，你闭嘴！哎，小保姆，徐慧小姐，你也在这儿？好巧啊，顾总。这件衣服挺适合徐慧小姐的，换了身衣服感觉更贴合您的气质了。真的吗，顾总？看来不管我穿什么，顾总都觉得好看。徐慧，你工作做完了吗？还有空站在这休息呢。这个陈佳怡就是见不得顾总对我好。要不您先忙啊，我先走了。拜。啊，顾总回见。陈佳怡，你给我等着。小保姆，册子我看了，大受启发呀。是吗？那你不就追徐慧，和我在这儿耗什么时间吗？哦，我正想问你呢。虽然你确实写得很不错，但我觉得你写这个人的性格、学识、品行、爱好，都跟我认识的徐慧不太一样啊。用这个追，真的没问题吧？是了，我就知道了。要不？你约的怎么样？什么？系安全带呀！册子上说，这样给女生系安全带，安全感足一点。一边打！为什么？那我再试一次。滚！啊 ，My God！ 好啊，徐慧，今天晚上来酒店陪我，我再帮你一次。还是上次那个女的，今天晚上多叫些兄弟，她身边那个男的是个硬茬。哎，狗哥，上次那个女的挺漂亮的，下次啊，带给兄弟们玩一玩呗。这一票干完，有你们玩的。干！你们什么东西，敢挡我狗哥的路？狗哥，野狗的狗。兄弟，哪道上的呀？敢对徐家先亲动手，也不打听打听徐家以前是干什么的。徐家这个时间，陈佳怡那个小子恐怕已经被狗哥他们狗哥徐慧，你们变成这副鬼样了。徐景山的人你就敢惹？你想害死我们狗头帮吗？徐景山的人？陈佳怡怎么就变成徐景山的人了？别跟我废话，跟我玩会儿。狗哥，狗哥，你先别急。你们愿意吗？没有没有不愿意，就是我今天太舒服，不太方便。好吧，那拿钱吧，我们几个的医药费一起算，给吧。我哪有钱啊？狗哥，您看能不能再相信不行？相信。去你！狗哥，狗哥，我求求你，我求求你，过两天我钱一定还，我一定还。好。别说我不原乡西域，我再给你一个，要不然的话，
死你！走了。可以给我一笔钱吗？我急用。又缺钱了？我母亲手术需要钱。你撒谎！你花钱干了一些伤天害理的事，这笔钱我不能帮你还。他怎么会知道？我求你了，不然那群护官不会放过我的。你一错再错，这笔钱你自己想办法还上吧。小姐，你看一下这个是多少钱？索菲亚女王皇冠。小姐，您是徐氏总裁的妹妹啊？算你有点眼睛。徐小姐，您这是打算把皇冠卖了？这个，我家皇冠太多了，别墅放不下啊。原来是这样啊，那徐小姐您稍等啊。爷，把这个拿去给店长看看。徐小姐，您这眼睛。你这个销售还不错，到时候让我哥多来给你提升提升业绩。徐小姐，你可真是人美心善呐。你好，欢迎光临我们家，麻烦帮我给甄玉佩配条项链。陈佳怡，她怎么在这儿？徐慧，我正想找你呢，没想到你自己就出来了。你找我干什么？狗哥那群人是你叫来的？什么狗哥？石慧，我劝你不要一错再错，否则到时候就真的没办法了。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徐小姐，您认识他呀？不认识，我怎么会认识他这种穷酸货？说的也是，徐小姐您身份尊贵，瞧瞧他穿一身的地摊货，怎么配合您认识啊？你们名誉斋就是这么对待客户的吗？小姐，不好意思啊。我们这儿只服务像徐小姐这样的高端客户，至于你哪凉快哪带着去。你得赶紧让陈佳怡离开，不然卖皇冠的事就瞒不住了。你们这里什么阿猫阿狗都让进的吗？本来还想随便挑几样东西，他在这儿我都没心情买。徐慧，你确定你有钱买吗？你是什么身份啊，敢质疑徐小姐？徐小姐可是身价万亿，你赶紧走，不要打扰徐小姐购物。我凭什么走啊？好什么？徐小姐在哪儿啊？店长，总算来了，有人在我们店里闹事儿，你想徐小姐购物啊？传言我们老板顾总对徐小姐情根深重，保不齐以后就是我们顾氏的总裁夫人，哪个不长眼的敢断我财路？就是他，胆敢对徐小姐不敬。徐小姐，是我们做的不好，让这种贱民污了您的眼睛，我这就把他赶出去。索菲亚皇冠，徐慧，你该不会是来卖皇冠的吧？我不管得着你，看来你真的很缺钱。笑话，徐小姐会缺钱？不缺钱，连定情信物都卖了。是啊，这可是顾总送给徐小姐的定情信物，怎么会随便拿出来卖？徐小姐，您真的有卖这顶皇冠？是。是这样的，这顶皇冠的署名人是我们顾总，虽然他将皇冠赠予了您，但若是您要把皇冠卖掉的话，还是需要顾总本人亲自到场签字的。你什么？我现在叫顾总，这对于徐小姐来说那是什么意思？那是当然，徐小姐和顾总是什么关系啊？徐小姐，您赶紧把顾总叫来，也让我们小店跟着沾沾光啊。行，我这就叫顾总过来。哎，顾总啊，那个今天有时间吗？顾总说他今天没空。真是太可惜了吧，顾总可真是日理万机啊。是吗？要不我来替你叫一下。你是个什么东西，还替徐小姐叫顾总？来，姑娘，过来，你一沾你。你说什么呀？你有顾总电话吗？就是故意来捣乱的，还不赶紧把他赶出去！我还没见过脸皮如此厚的。保安，你干什么？放开！放开我！不要来！住手！住手！你们想对他做什么？啊！顾总，这个不知好歹的女人竟敢在这里捣乱！
顾总，徐小姐，不是说顾总没时间来吗？顾总，顾总，您这是做什么？小保姆，你没事吧？徐慧要卖索菲亚皇冠，需要你到场。我好心帮他把你叫来，没想到他要赶我走。我什么时候说过要卖皇冠了？陈佳怡，你不要诬陷我。徐小姐，这皇冠您还卖吗？我什么时候说过要卖了？顾总，您既然你对我送你的东西毫不在意，那我就收回吧。带他走。顾总，我可是徐医生的妹妹，你怎么可以这么对我？等等，徐景深，就算是徐景深在这里又如何？顾总，陈佳怡这个女人，她一边勾引您，一边勾搭上我哥，像她这样的女人根本配不上你。嘿，没想到我在徐小姐眼里这么有魅力。徐佳怡，不要把她丢出去。顾总，顾总，顾言，你不是要追徐景深的妹妹吗？这么一来，计划就全泡汤了。那就泡汤好了，我不允许有任何人欺负你。小姐，我错了，我不知道你和我们顾总是这种关系。是啊，小姐，您就大人有大量，放过我们吧。你们区别对待顾客，服务态度恶劣。如果我今天只是一个普通的顾客，你们还会道歉吗？小姐，我错了，你就原谅我们吧。啊！全部丢出去，全行业封杀。顾总，不要啊，顾总。顾总。这位店员还不错，服务态度温和，待客热情。行，那就由你来担任店长吧。谢谢小姐，谢谢顾总。小姐慢等。这份手册我没用了，浪费了你一片苦心。那你倒是我要谢谢顾总刚才出手相助呢。好了，那既然现在徐景深妹妹这条路也走不通了，顾总准备怎么打败徐景深呢？我准备放弃。放弃？你是不是觉得我挺傻的？其实我知道，很多人都觉得我傻，他们老把我跟徐景深放在一起，跟他斗了这么多年，我一次都没赢，也是时候该放弃了吧。吴亦涵，不要妄自菲薄，在我眼里你一点都不比徐景深差。小保姆，我给你讲个故事吧。听说徐家那小子年年考第一，高中啊就在帮家里打点生意了。徐家有这样的继承人，真是三生有幸啊。那孩子确实不错。叶寒，要是能跟他一样，我就不用替我顾氏的未来操心了。小声点，别让孩子听到。云人，我一定会超过你的。明成第六届金融竞赛一等奖的获得者是顾一涵。下面宣布此次的竞赛的特等奖。特等奖，获奖者是徐景深。所以不是这些年我没赢过他，是从小到大我都没赢过他。我还以为什么呢，这很正常。
就像是徐景深，又从小到大都没离过婚。这怎么可能？他的父亲，徐老爷子，不是他妹，他妹。你说徐慧呀、啊？这怎么可能？这有什么不可能？不可能！之前我是没见过他妹，时有传闻说他九岁就帮家里解决了一场金融危机，十六岁就进入伦敦艺术研究院，还说他长得美若天仙。可是你再看看他，又丑又笨，还很虚荣，有时候我都不知道他脑子里装的是什么。看来有必要带你见一下徐景生了。妹，顾一涵，你怎么又来了？徐景生，我来问你点事。徐景生，听说你从小到大都没赢过你妹妹，真的假的？什么？这丫头怎么什么都往外说？是又怎样？我妹妹就是这么优秀，你有意见？徐景深，你就别放屁！你妹妹那个傻样我还不清楚吗？她哪里优秀了？你敢骂我妹？我说的是事实，实话实说吧。我之前还想通过追你妹来制衡，但我现在已经放弃了。哦，这么说，你不打算追我妹妹了？没错，而且我还可以在这里给你发一个誓，我以后绝对不会靠近你妹妹一步。啊，好好好，既然你都这么说，那就赶紧走吧。我还要跟我妹妹喝下午茶呢，走吧，王某。顾总，还是继续走吧，我来跟我哥喝下午茶呢。你说啥？你说啥？啊！你，他是？哎呀，顾一涵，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佳怡是我亲妹妹。屁！你什么时候说过她是你亲妹妹了啊？再说了，她不是姓陈吗？我随父姓，佳怡随母姓，你有意见？哎，你不是说你哥哥是个脑瘫吗？差不多了。原来如此啊，也就是说，你对小保姆不是芥子气，不是你小子，也就是说，我能追她了？哎，不行，你给我打住！你刚刚才发誓，这一辈子不会接近她了。哎呀，都是误会呀。大舅哥，来满上！哎，谁是你大舅哥？大舅哥，我借钱钱来满上、哎！我不是你大舅哥，也不可能是你大舅哥。大舅哥，给我记住！大舅哥，哥哥，狗哥，狗哥，真的，你再宽恕我两天，我一定还钱。狗哥，少废话，有人见。求求你们放我！我来找你可不是为了钱，我是谁不重要，重要的是我知道恨徐佳怡。我现在听到那个名字我就不信。哦，我马上到监控。看来我们有共同的。
主上，云城三大家族吃了危机这条人，不是，别让我再听到那三个字。我知道了吗？知道了，知道了。乖乖听话。少不了你的好。你要我干什么？云城集团即将召开三大家族都会齐聚一堂，到时候要……这我……哥的意思是，楚家的继承人回来，马上召开的云城商会上，他们必定会争下一任的执行长成员。没错，楚家的继承该不会是那个私生子？突然，是的。如果他当上商会掌权人，整个云城的商会局势怕是都会不受控制。这次的商会恐怕对顾雪两家都会产生极大的影响。你还不算没能耐，多谢大舅哥的夸奖。哎，你哥，你是想顾家和徐家合作？嗯，对呀，你怎么想？我没问题呀，反正以后都是你家。哎，这不行，我不同意啊，佳怡，这小子。 明明就想借这次机会来接近你，哎，我本来就是打算带佳怡一起去银尘商会的，凭佳怡的设计天赋，绝对能得到信任掌权人的赏识，到时候我们再公布佳怡的身份，我许下主意。我再想想，对。 这是商会，我跟徐家的邀请啊，拿回去。我徐氏进云城商会，还需要卡吗？那好吧。但大爷，今晚有时间，你去。什么？别误会，我是跟佳怡去聊西郊项目后面的开发问题。 我好了，那去哪吃啊？佳怡，哎，你放心，我来安排。完了呀，妈。 你们快回来，咱家本来在外面招供啊！佳怡，现在就只有我们两个人了。我顾总，如果不是聊工作事情的话，那我先回家了。我知道你对我有好感的。顾总一直都这么自信的吗？不，因为攻略手册上说，他如果不喜欢一个男生。 是不会给他制造任何独处的机会，所以顾雨涵，你是真的喜欢我吗？那等这次商会结束，如果一切顺利的话，你再对我说一次今天说的话。 楚家，楚然，我倒要看看他有多大的能力。请出示邀请卡。你看看我是谁。徐总，没有邀请卡，就算是您这样的待遇，也不能进去。你说什么？徐总，不好意思，这都是规定，您不会没有邀请卡吧？ 开始忘记了，原来是他把我邀请函送过来。徐总，
顾总不是把邀请函带给你了吗？那啥，妹妹，你去找闺女。人家把邀请卡都送到家里来了，非要好面子，这下好了，被保安拦在门口。求求你，我的好妹妹。等着，徐小姐怎么还不来？你懂什么？徐小姐这种身份的人，出门都是很繁琐的，化妆了，选衣服，选包包，选首饰，连坐你辆车，都是有考究的，好不啦？就是，这徐小姐参加这么重要的商会，不知道啊，有多少豪车相送呢？徐慧，徐小姐。徐小姐，您怎么打出租车过来了？哎呀，怎么可能？是陈佳怡打的车。原来是这样，我就说嘛。我，徐慧，你现在撒谎连眼睛都不眨一下了是吗？陈佳怡，徐小姐可是徐总的妹妹，怎么可能撒谎呢？只有你这种穷酸货才会打出租车过来。徐慧，坐出租车很丢人吗？你为什么就不能真实一点呢？我家司机才刚走，别把我跟你这种坐出租的相提并论，简直无药可救。还有你们，就这么认定她是徐总妹妹？嘿，怎么还想挑拨离间啊？不是徐小姐，难不成还是你呀？来，几个妹子，你在吵啥子嘛？先把钱给了噻。陈佳怡，还不赶紧给钱？又不是我打的车，你凭什么给钱？嘿，你有不要脸啊？嗯，算了算了，那我帮他给吧。几块钱上台。几块钱上台。徐小姐，您可真是人美心善呐、您这身衣服一定很贵吧？这可是香奶奶的秋季新款，我看着还不错，就用我哥给的零花钱随便买了几件。徐小姐，您这身衣服呀真是太衬您的气质了，不像某些人。哎，陈佳怡，你居然穿的是香奶奶高定系列的晚礼服，还是全球限量款，有钱都买不到。还有她身上那些首饰，看起来比徐小姐的还高级。她怎么可能买得起？肯定是租的。我看她这身啊，吊牌都还在吧？吊牌？你说的是这个吗？这是吊牌？这是吊牌？徐慧，你这衣服不会是租的吧？怎么可能？徐小姐，你他胡说。我早上试了太多衣服，忘了剪而已。原来是这样。没事，徐小姐，我正好有剪刀。好啦，徐小姐。我谢谢你。不用谢，徐小姐。我们别管这个陈佳怡了，先进商会吧。进商会？你们知不知道，这次商会可不像上次拍卖会一样，可不是随随便便就能混进去的。混进去？哼！天哪，至尊黄卡，一号三次，还是四张？我们能来这儿，还是沾徐小姐的光了。陈佳怡，你有吗？我没有。那你来这儿干什么呀？穿得这么花枝招展的。不会是想现场勾一个人，看你进去吧。哎呀，一身的狐媚样。哎，你不是勾引了顾总和徐总吗？怎么没一个带你进去的？谁说没人带他了？顾总。佳怡，我找你半天了，没想到你在这儿。徐慧，看来上次在中古店，我的天啊，你是一点没听进去呀、我他怎么会有楚家的黑卡？佳怡，我们先进去吧。好。哎，这顾总怎么老是帮着陈佳怡呀？是啊，居然还为了陈佳怡警告徐小姐。闭嘴！
陈佳怡是你逼我的，待会生会上可别怪我。九哥，你走这么快干嘛呀？顾一涵，我是不可能感谢你的。哥，这次要不是顾一涵，我们俩一个都进不来。佳怡，你怎么了？我，你亲哥哥。哟，这不顾少和徐少吗？这么多年不见，还是老样子。什么老样子？这么多年了，徐家还是压着你顾家。你这个顾家的长子，真是一点长进都没有。一个私生子都能获得楚家的继承权，你们楚家倒是长进不下。陈佳怡，还是那么伶牙俐齿。我们徐顾两家的事，他轮不到你操心。叶安帝，佳怡，我们走。哥，你居然帮顾一涵说话。嗨，我呢，先排除外患，再清除异己。大舅哥，他们果然还是不对。少爷，这次要是还拿不下商会掌权的位置，你在楚家的地位不好。还有你说，凭什么同事出身三大家族，他们从小锦衣玉食，而我却是遭人唾弃的私生子？掌权人的位置是在你，徐哥，别让我失望。陈佳怡，他身边站着的是啊，顾总，还有徐总。陈佳怡，这次我要让你身败名裂。王兰静，过来有话要讲。首先感谢大家的到来，来参加五年一度的云城商会。我相信大家也不知道，在这儿商会我要招募下一任商会掌门人。这掌权人呐、关系到咱们整个云城的经济发展命脉，究竟谁能够成为霍老的接班人？我观察，在徐顾两家之间。那可不一定。最近呢、楚家的势头正旺，也是有力的竞争对手啊。我想选的掌权人只有一个要求，那就是有能力为云城设计出发展蓝图。掌权人向来能者居之，想必三大家族也早有准备吧。你们两个臭小子，都这么多年了还是如此有狂。一个只设计了东点，一个只设计了西点，而且你们两个都是考虑了自己家族商业板块。这么重要的事情，这两个人。我想要的掌权人一定是要把全云城的经济利益放在首位，而不是因为个人的矛盾与恩怨把云城的经济板块一分为二。霍老，不妨看看我的设计蓝图。哦，楚家小子，哈哈哈哈。不错，这份图纸非常的全面，比那两个小子设计的完整多了啊。你看这各个重要的城市相互连接，资源相互利用，好啊。不过西郊家园这块地方好像规划的不大好啊。西郊家园，我设计的那个项目。我听说前段时间
已经有人把西郊家园的初步设计图做出来了，不知这位小友今天有没有来呀？在这里。霍老，西郊家园的设计项目是我们徐氏旗下的员工负责。霍老，西郊家园的设计图最终版我已经完成，可否请您赏眼看？原来是这位小友，我早有耳闻啊，快拿给我看看。这种场合也敢往上挤，不能脸色紧绷，这是要翻脸的紧张，太可怕了，可千万不要波及到我。妙，借助徐氏西边的地区优势，加上顾氏的航海业务，完美，这真是完美啊。就单凭这一个地方的设计图就压过了楚家那小子，看来这掌权人一事我要慎重考虑啊。霍老。什么？这位小友也想竞争一二吗？霍老，我要告发人家一。此话怎讲？他的这份设计图是抄袭的。哦，封口无凭，你有什么证据吗？这就是证据，陈佳怡抄袭成性，高中时期就因为抄袭被学校开除，这样的人怎能让人信任？没想到陈佳怡的为人这么不堪啊，我早就看出来了，他呀就不是什么好人心。徐慧，造谣可是要负法律责任的。好啊，今天我倒要看看，警察带走的是我还是你？这怎么可能？陈佳怡，现在我还想狡辩吗？这视频里的不是我，不是你，我就知道你会这么说。大家请看，这张脸就是陈佳怡，他就是一个惯偷。不可能，佳怡不可能做这种事情。徐总，您不用急着为陈佳怡辩驳，这个视频里被抄袭的主人公今天就在现场。什么？放下去。这人证物证都有了，我看这陈佳怡今天还怎么抵赖？丢死人了！早知道啊，就应该早点让他滚出公司。就是，他把我们公司的名声啊都搞臭了。好了好了，大家稍安勿躁。这位小友，如果你所说属实，今天我做主，一定要给这位被抄袭人的一个公道。这个人想必大家都已经很熟悉了，他就是楚然先生。楚然，他们果然勾结在了一起。这件事我本来不打算再提，他是我一辈子的痛，这件事对我的打击也很大，自此我放弃了画画，自取一笑。没错，陈佳怡抄袭的正是楚然先生的作品，这也导致云城最大的画展上同时展出了两幅一模一样的作品，校方为了平息风波草草了事，直接开除了陈佳怡，并未向社会公布真相。你胡说，当年明明是楚然抄袭了我的作品。陈佳怡，视频铁证如山，你还在这里狡辩？就是，我们看得清清楚楚，就是你偷了楚然先生的作品，我早就看出来了，你为人卑劣，今天就请大家做个见证，我们天意公司跟你，眼光小。
黄东威，我还在这里，你是在替我做决定吗？是，我够了。本以为天资聪颖，可恕人臣，没想到徐景深居然是你公司的员工，你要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霍老，实不相瞒，陈佳怡西郊家园的设计图是抄袭我的。妈，没错，我是天意的主管，我和这几位同事都可以应承这个事情。这种人根本就不应该出现在云深商会。对，把他赶出去。保安，等一下。顾总，你也想包庇陈佳怡？我知道你跟陈佳怡关系匪浅，但证据确凿，陈佳怡她就是个小偷。顾一涵，你给我下来！不要以为你是顾家的人就可以为所欲为。主人，你在心虚，还是说你自己很清楚，这个事情根本就是你一手伪造的？一派胡言！我堂堂楚家的继承人，难道还会拿出一个假视频不成？这个视频果然出自于你的手，是我提供的又怎么样？这也摆脱不了陈佳怡抄袭我作品的事实。来人，把陈佳怡给我带走。住手！你这个视频根本就是合成的。这个视频用了 AI 换脸，里面的人根本就不是陈佳怡。 AI 换脸技术的确可以做到以假乱真，但是这项技术目前还尚未成型，多次不发，视频里偶尔会出现这样跳帧的情况，只要仔细甄别，定能找出其中的过程。什么 AI 换脸技术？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听不懂 AI 技术，那你总听得懂剪刀术。什么？这个监控视频显示的时间是在下午6点半，而当时那场绘画比赛是在夏季，这个画面明显是在晚上，云城夏季的6点半，太阳就落山了吗？主任，你这个视频根本就是找人演的，然后通过 AI 技术换成我的脸。我并没有因为抄袭被学校开除，真正被学校开除的人是你，楚然。不可能，是的，是真的，你在信口雌黄。主人，没想到最后你竟然是给文化的。通知下去，我徐氏正式向楚家发起轰炸令。徐景深，就凭你们徐家也没给我楚家。那再加上我父亲。什么？你们不是死对头吗？顾一涵，你们敢耍我？楚家家主楚正威到！你们敢耍我？妈，楚然，你是想害死我楚家吗？莫须造假，还敢同时得罪云阳凤阳，即日起都不会出楚家。不要吗？不要！我没有你这个儿子，把他给我弄出去！不要了！爸！爸！畜生！好大的胆子，竟敢骗在我的头上！还有你，莫老，徐慧，你三番五次的害我，这次还勾结楚家来诬陷我，你可有一丝悔改之心？没改。霍老，陈佳怡这他就算没有抄袭，那也是一个水性杨花、道德败坏的人，徐氏所有员工都可以作证。对，霍老，徐小姐说的没错，陈佳怡就是脾气不对。你，陈佳怡被学校开除已是事实，她高中时就擅长勾引男人，谁知道她消失了这些年干了些什么见不得人的勾当？我高中是被送出国留学了。出国留学？你一个土包子也配出国留学？谁能证明？
是我送他出国留学的。什么？你高中时期就勾搭上了徐总？霍老，您看到了吧？陈佳怡不仅有顾总帮他说话，连徐总都向着他。陈佳怡这个狐狸精同时勾搭两个男人，这不是品行不端是什么？陈小勇，你这是要？徐慧，我看你真的是疯了，你竟然说我妹妹勾引。看到没，徐总都承认了。您说什么？陈佳怡是您妹妹？陈佳怡是您妹妹？什么？徐总的妹妹不是徐慧吗？我根本就不认识我妹妹，是佳怡。陈佳怡才是徐总的妹妹。徐慧，你敢骗我们？怎么可能？这就算没有勾引徐总，你不懂吗？陈佳怡，我是我女朋友，这何来勾引这一说呀？不可能，不懂，你为什么要说谎？我说没说谎，这个你问一下徐总。我知道了。顾一欢，为了你的亲人，我姑且忍你这一次。没错，一涵弟确实是我妹妹的男朋友。不可能，不可能！金涵，你这个骗子！是你们三个一手把徐慧捧上去的，现在要来责怪他，难道你们就一点错都没有吗？陈小姐，陈小姐，对不起，我们现在知道错了。我早就警告过你们，没想到你们变本加厉，合起伙来欺负我妹妹。哎，我看这几个人也没有必要在云城待了，滚出徐氏，全云城封杀这三人。你徐慧，我给过你很多次机会，可你爱慕虚荣，屡教不改，次次诬陷我，造谣我，甚至找混混来骚扰我。闭嘴，陈佳怡！凭什么你是徐总妹妹？金钱、权势、地位，凭什么你都可以轻易得到？还有徐总和顾总，他们两个都可以为这一桩断家，凭什么你们不能是我最大的问题？执迷不悟。哥，把他带去警局，剩下的全部赶出去。等等，徐总，我妹妹的手链不在你这，带走。徐慧，希望这次的事情能让你一吐之烦。各位，刚才只是一个小小的插曲，现在商会继续。召开本次商会的目的却只有一个，就是要选出下一任的商会掌权人。你们都只设计了一部分，真是让老夫难以抉择啊。霍老，这有困难，虽然说我们都只设计了一半，但顾一涵的肯定没我们好。切，徐景深，你还是这么狂妄自大。行了，都别吵了。霍老，能否让我看看？看吧，这不就成了一份完整的云城设计蓝图。这如果我没看错的话，这就是传说中的一龙天脉。只不过这龙脉怎么会少了一只眼睛？这是西郊家园。霍老，您看。哇，一只笔。好啊好啊，如此祥瑞之兆，这真是上天庇佑我云城啊！哈哈哈哈哈哈！
看吧，我就说你们两口子就会结得很喜。各位，这掌权人的人选，我心里已经有数了，他就是陈小友。我同意，我也同意。在场的人很有异议吗？我宣布云城商会下任掌权人，他就是陈佳怡。贺老，我陈小友啊，你就不要再推迟了。你不仅有着超群的设计天赋，而且啊，还能管住这两个臭小子。让徐姑两家合作，我把商会交给你，我也就放心了，而且是百分百的放心。好了，妹妹，有我俩辅助你，还怕什么？大舅哥，你怎么又走这么快？大舅哥，你慢点，你腿这么长，走这么快，不怕带病扯到吗？顾一涵，我刚刚在商会跟你合作，只是权宜之计。你不是我妹妹的男人，休想拿我妹妹的主意。哥，今天要不是一涵发现视频有问题，被带走的就是我了。一涵，你喊他这么亲热干嘛？我，你是不是喜欢上他了？我没有。你们两个，喂，佳怡啊，你怎么就成云城商会掌权人了？啊，你在国外都知道了？让我来，让我来。佳怡啊，顾家那小子什么时候成你男朋友了？啊？哎，别看我，再说了，这事你还想瞒着爸妈不成？我跟你爸下周一就回来，正好赶上你的生日宴。生日宴？怎么？啊？徐锦山，恭喜你，爸妈下周就回来了。哎，不是，还要见家长呢？哎，大舅哥，等等我呀！怎么办？现在谁还不帮我？只有那个人帮我。来人！有人吗？来人！我打电话。吵什么吵？徐慧，有人要找你。我让，我让，我早就骗到陈大爷是徐景轩的妹妹啊！是你害的我！不是我，是陈佳怡。陈佳怡，是他害的我。没错，就是陈佳怡害的你。陈佳怡，陈佳怡，陈佳怡，陈佳怡！你想出去吗？想去报复吗？去报复！恨你！出来吧，我到了。这么晚了，往哪去？我去遛狗。哎，你这么晚过来，要是被我哥发现，就完了。徐锦深啊，我还怕他不成？哎，佳怡，你生日快到了。你想要什么礼物吗？最重要的就是心意。我明白了。没说是六公，恍然是偷偷出来跟顾以涵见。佳怡，我。你们俩在干什么？不是说出来遛狗吗？他是狗吗？遛狗？跟我回家，等妈妈回来，看我怎么告你。大舅哥，你干嘛呀？你又走这么快？大舅哥，
陈佳怡，我们一起下地狱吧。佳怡，哎呀，佳怡，可想死妈咪了。川女儿，有没有想我们啊？你们在国外度蜜月，估计都忘了你俩还有孩子吧？瞎说，那还不是因为你爸，让我们早就回来了。怎么怪我？不是你在一直想买买买吗？瞎说！哎呀，佳怡，怎么几个月不见，你瘦成这样啊？是不是哥哥不拿带你了去？你再看看你，都胖成个啥了？我妈妈，你不知道，哥趁你不在，不仅乱收购公司，还在拍卖会上乱拍地皮。我让你平时少看点霸道总裁的小说，你还真把自己当霸道总裁了？妈，你别听妹妹胡说。你们不在的时候，妹妹她跟顾家的小子谈恋爱。徐景真，你伯父、伯母。顾意涵，你完蛋了！这不是我未来女婿吗？哎呦，让伯母好好瞧瞧，这模样真俊啊！妈，你不应该生气吗？你妈生气什么？佳怡谈恋爱，我们高兴还来不及呢。自己找不到女朋友，难道你还要阻止你妹妹不成？伯母，这么久没见，您还是那么年轻漂亮。小孩，你这话说的，你这小嘴啊，真像抹了蜜似的。伯父，您也是啊，神采飞扬，风采不减当年啊。笑，我看你们等会儿笑不笑得出来。快走吧。顾一涵，你别在这给我振振说瞎话。什么说瞎话？大，哎，大舅哥，我怎么是说瞎话呢？我说的可是大实话。你觉得我说伯母的是瞎话，还是伯父的是瞎话呀？我。你好，你的酒水。好啊，哥，消气。伯父、伯母，今天呢是佳怡的生日，请允许我敬佳怡一杯。好好好。哎，等等，凭什么你第一个敬我妹妹，我先敬？哥。生日快乐。大舅哥，今天就让我一次满足吧。没事，谁是你大舅哥？别让我了，哎呀，我是你大舅哥，让我一次满足，你就让我。你们两个怎么换衣服上了？怎么换的衣服？佳怡，你的死期到了。佳怡，换好衣服了吗？好了。顾一涵，我妹妹在换衣服，你偷偷过来干嘛？是不是想偷看？大舅哥，我就在门口，又没进去。你最好是妹妹，我们可以进来了吗？进来吧，佳怡。他们怎么又来了？佳怡，宾客们都到齐了，你可是今晚的主位，大家都等着你进去呢。走吧，佳怡，帮我。哎，妹妹，帮我。哎，大舅哥，
我说呢，今天就让我一次。哎，谁是大舅哥？还我！还我！赶紧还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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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了，走吧。陈佳怡，这是你逼我的。哎，佳怡，你快来，大家都在等你呢。妹妹，这是我为你准备的部分生日礼，一点小小心意。部分？嗯，有些太大，直接供你回家里。谢谢哥哥，我很喜欢你这些华而不实的礼物。哎呀，妹妹喜欢就好。顾一涵，你的礼物，你不会没给我妹妹准备吧？就你话多啊！哎。我的大舅哥，你说今天这么重要的日子，我怎么可能没有准备？这些就是我准备的部分。姨娘，你真是我们家姨啊，都快被你们两个宠成公主了。陈家姨，你可真行啊，有两个男人抢着宠，可惜你的幸福到此为止。陈佳怡，不要你的面子，我不要你的面子，站住！佳怡，妹妹。我的女儿，你是什么人？快点过来！别过来！秦桧，你不是被警察抓走了吗？知道啊，陈佳怡，我能有今天全都被你所赐，我要你死！秦桧，秦桧，冷静一点！我来救你！不能再退了！别过来！秦桧，好命要坚强，不要冲动！秦桧。你想要什么？你想要什么，我都可以给你。对，徐慧，只要你放开陈佳怡，都可以给我。顾总，你明明最开始喜欢的是我，是陈佳怡抢走了你。其实，当时我是搞错了，我以为你是徐景深他妹妹。你是什么？你这说他干嘛？徐慧，一切都是误会。只要你放了佳怡，你想要多少钱，我都可以给你。钱？我光有钱有什么用？那你还想要什么？你说。你和我哥哥，他跟我男朋友。徐慧，你不就是想要我的身份吗？好，我可以给你。陈佳怡，你是在施舍我吗？也是，你轻易就可以得到的身份，也当然不会珍惜。你们骗我！徐慧，不要伤我妹妹，不要伤她。妹妹，陈佳怡，为什么你从一开始你就可以拥有我哥哥的一切，金钱、角色、地位，你什么都可以拥有？女儿，没有爱你的家人，凭什么把现在给我们？徐慧，你明明也有爱你的父母，明明是你自己贪慕虚荣才。住口！和我算什么父母？都是你害的，都是你！不要。你啊，快叫救护车！你不要来，徐慧，你现在自首还来得及？自首？不可能！陈佳怡，你有什么资格让我自首？因为我不想看你这么一直错下去了，我一直在帮你。帮我？陈佳怡，我变成这样都是因为你！你少在这里装好人，让我恶心！徐慧，我挽救不了你了。我不需要你救，有人会救我，他一定会救我，一定会救我的。谁说了，我挽救不了你。怎么会死？十年前，是我把你丢在那个巷子里，
所以这些年我一直帮助你，只要弥补我对你的亏欠。但是我没有想到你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十年前，徐慧，束手就擒吧，已经没有退路。陈佳怡，你是不是觉得你什么都知道？十年前那条巷子，半生我就是故意带你去的。你说什么？徐慧，你说的那个女的什么时候来呀、啊？她真有你说的那么漂亮？放心，包让龙哥满意。那我们去 KTV 的话，我也不去吧？不会，有我在呢，他什么都听我的。原来是这样，那些人本来就是你叫的。没错，你当时你要是跟我进了 KTV， 现在跟我有什么区别？亏我还傻傻的以为对你亏欠了那么久。陈佳怡，去死吧！顾寒，顾寒，你感觉怎么样？不是没事吗？没事，佳怡，我有些话想对你说，我怕现在没说，以后就没机会了。你别乱说。佳怡，我喜欢你，不是因为你是徐先生的妹妹，不是因为你是陈佳怡。我知道，我知道，我知道，我知道。佳怡，我最后，我最后可以亲你一下吗？别乱说，是不是马上就来了？佳怡，佳怡，佳怡。你怎么会有这个？这些人怎么把这个破玉佩给放进去了？这是小时候我妈给我的，但后来因为一些事情就碎了。这灯怎么回事啊？佳怡，我去看一眼。哦，你冷不冷？我去帮你拿件衣服。听徐医生说你有幽闭恐惧症这个事情，你刚刚没有害怕？不害怕，因为我知道你一定会来。我肯定在几百年前就说过爱你，